我要让你们听到专门修奔驰的怎么评价我做的内饰，这种状态是不是我们所谓的改了内饰一定会有很多的异响？来了一个在东莞据说修奔驰特别牛的人物，你们修车这么赚钱的，都是开的 S 级啊？这10几年的老车，你觉得值钱吗？这台是14年的 S400尊贵。 OK， 不用讲了，门板的扶手肯定是脱皮的，这个位置是鼓起来的，然后桃木肯定是晒变色的，坐垫侧面是塌掉的，座椅会响，靠背会嘎吱嘎吱的响，这些我都非常有心得。你们这台车要弄吗？我不弄买来干嘛？我就喜欢这样的人。奔驰 S 级的内饰啊，你就看我专不专业就完了。我可以让你在2025年重回2014年提上 S 级的那种高光时刻。现在就现场感受一遍。来，老板，您的 S 级已经准备好了，您请。你这个线是能做到原厂的斜线。哎，你还懂？奔驰是原厂斜线。我做了10几年奔驰，只做一个品牌，这个细节我也会看。我们自新做的是原厂配件，从大库里面定的，我的标准就是原厂的标准，包括我施工的过程，包括我买的 WIS 的账号，都是按照原厂。你们修车是只用原厂配件的吗？用不用品牌件？用不用副厂件？我们自新用的原厂配件的百分比是95%以上，原厂配件假一赔10，全网只有我第一个说。李轩挑问题，一定是挑问题。挑问题啊！啊，你的皮是漂亮，但是我觉得这个在弯位呢，就是原厂出来是很顺的，它弯位，这个能不能做到？这个是半本安，你不要看 S 级，也不要看63，也不要看65，因为他们是拉帕。你要看迈巴赫半本安的牛皮，就是像我们虎口这个位置一样，皮的纹路它就是不均匀，这个是正常现象。因为我以 S63的角度去看，没毛病啊。这条缝线你达到原厂90%以上，不能做到100%，这是缺点啊。这一块下来的顺畅度，我们毕竟是后座，我们也会努力把这个地方做得更好。你那台22上面，我们一定把这个东西做到你满意。既然这台车你提出来这个问题，我回他在拿车的时候，我跟他讲，有个修车的朋友挑了这个地方稍微差一点点，我们再调整一下。有一句话叫做当局者迷，旁观者清。今天你随便挑我们的东西，我们都是无条件的去改正。一开始都说我用原厂标准去帮你验车，我再看一下，接着挑。方哥，哎这是交车的标准是不是？做了清洁没有？可以说是没有做完，那行，这里记得把它哦，脏掉的对吧？是 OK，明白，没问题。哎呀，吓死我了，我以为挑了多大一个问题。上一次来挑我们做内饰做的到底怎么样的是六哥是专门做奔驰改装的。那今天来了一个专门做奔驰维修的，同行之间就是应该像这样挑你的毛病，去找你的各种问题。方哥，这不是毛病，我是请教你。做了这个为了消音是吧？对，为什么不用这种颜色去做？这个位置它是弹力布，它是有弹性的。我们为什么会用黑的啊？因为我要找到这么大弹力，刚好弹力又合适，然后又要找到这种颜色的，其实是很难的。主机厂它是可以为了研发这台车，它去定做材料，这一个颜色它可以做成千上万甚至几十万台车，但我们很多的时候就这一次。但是你有没有发现，我们在旁边的这些位置的布料上面，我们的选择跟现在的皮料颜色是一样的，这个是我自己定做的布，但是弹力布是很难去定颜色的，所以说我们在这个地方，不管你今天是什么样的车型，不管你今天是什么样的颜色，我们都是用的黑的，包括大 G 原厂它也是黑色，所以说我们这个只用了黑色，这个属于升级、改装、改造，每个客人选的颜色都不一样，我们就这么点时间，我们想定也来不及，知道吧？其实我看到了你比较关心的是装配的缝隙，顺便看了一下皮革的纹理的变化状态，有一些方面呢没有去仔细看的。我经常说的就是座椅的整体的形态，这台车整个椅子包出来的这种体积感，高矮胖瘦的这种感觉，它是非常适合的。是啊，所以我没挑毛病，我不是没看。你看出来了是吧？我看出来啊，我以为你不懂哎。你让我挑毛病，没有毛病，我说也不说而已。还有一个点呢，就是我们验车呢，拆过的内饰也要去试车，当然是客人的车，我不可能去开去啊。我觉得你也会做这一步，交车之前肯定要去试车。有一些客人觉得我一台车就是应该拿来开的，有一些客人就觉得我的车公里数越小越好。比如这台63，你要帮我试高速，你要帮我试低速。这台车如果说鹏哥你想感受一下我们改完的车，我可以带着你去路试一段这个车，就是你从一个修车者的角度感受我们做完的整台车行驶起来的这种状态，这种机会是非常难得的。我相信我这位客人他也会非常理解。其实还有一些东西你是没检查到，气囊的回弹的阻力感，毕竟是拆过的东西。然后还有什么呢？方向盘的握感，然后还有很关键的有没有影响啊？顺不顺畅？顺不顺畅？两边顺不顺畅？还有一个问题，扣下去了能不能掰得起来？当然有一些车老了之后很松，碰到这样的车的时候，我们也会帮他去处理，包括这些东西，都会尽可能去处理。我们
们这台车也来跟我们一起路试的，我们没有路试过这台车。这个车的什么东西响了？啊，这个等会儿还要处理一遍。现在不响了。变道车身过坎的感觉，里面内饰结构间的扭曲的变化，这些都是我们试车一定要试到的东西。它有没有可能因为我们装配的问题，有一些间隙或者皮革与皮革之间碰到的摩擦的异响？改完的每一台车，只要我在的情况下，我都会亲自出来试车。高速的变道、低速的变道，以及原地的掉头，甚至在斜坡上面的掉头。你整个车在扭曲的过程中，门板的皮与 B 柱的皮之间的摩擦到底有没有？然后门板分上下段组装好了之后，当你车身发生扭曲的时候，整个大梁在扭的时候，整个车的内部结构会不会有一些不正常的扭曲异响？我们都会去排除。然后像我们这边有一条路，就是像瓦楞路一样，在这段路上面，正常异响和不正常的异响都能出来。我们要排查掉的是非正常异响。这条路你要试到没异响的车，就太欺负人了，太欺负车了。是啊，没多少车不异响的走这种路。按照您修车的专业角度去讲，这台车你认为在这样的路上面的这种状态，它是不是异响？是不是我们所谓的就是改了内饰一定会有很多的异响？这个叫异响吗？那个不叫。今天这个视频就是最真实的记录，要的就是真实的一个非常真实的情况。